谢谢您的花，谢谢。子欣，对不起，我嘴巴贱，我帅气无能，我盖茨就算你对我千刀万剐，我也愿意。 如果没有什么意外的话，我们就按照这个施工图纸就要开始施工了。最近施工图我看了一下，可能还是有些地方需要修改。等我修改完了，咱们再开一次会。没问题。上官先生，您做事真的是非常细致啊。建大楼不都这样吗？一条线路出现问题，都可能造成很大的危险。嗯。我勘察了一下，这附近是不是有个垃圾处理站？